韩国釜山举行大型游戏展，展出的部分电玩还处在开发的阶段。那么到场参观的玩家呢，就有机会在游戏未推出市场之前第一时间试玩。跟着游戏的发展和遥控方向转动，这个射击游戏让玩家深入战况，增添刺激。韩国高中生设计的这款游戏在韩国釜山的 G-Star 游戏展上让玩家免费试玩。这位第一次出席游戏展的游戏发烧友表示，游戏展上的选择多样化，他很兴奋有机会试玩这些未来的游戏。而这个曾是网络非常受欢迎的角色扮演游戏，如今以全新版本卷土重来，成功吸引大批玩家的目光。一些人更不惜排队一个多小时，只为成为试玩游戏的第一批玩家。游戏公司发言人表示，在游戏展上提供了100台电脑让玩家试玩，产品预计后年或2017年初面世。这个游戏展今年进入第10个年头，由于不少大型电玩公司利用这个平台让玩家试玩新产品，展会越来越受瞩目。